深夜，在龙门居客栈的厢房里，却传来了激烈的打斗声。伙计们急忙跑到房间门口，却没想到，刚一打开门，就看到一个男人直挺挺地躺在地上，吓得他们急忙跑去报案。经过捕快英俊的调查后，他将目击证人都带到了衙门，而其中一名目击者正是龙门居客栈的掌柜君柔。据他称，死者名叫欧阳，是个商人，也是3元班的戏迷。最近这个戏班要在龙门居客栈表演，为了捧花旦玲珑的场，他便提前来到这里。谁知刚走进客栈，就撞上了一名绿衣女子。这绿衣女子也挺泼辣，以为被欧阳占了便宜，气得他直接将欧阳骂了个狗血淋头。欧阳不甘心自己被冤枉成色狼，便和对方吵了起来。结果听到绿衣女子说她是本地知县世伦的夫人，欧阳瞬间怂了，不想惹事的他夹着尾巴溜走了。过后，欧阳让他在晚上的时候送一份夜宵过去。